天然治本，安心呵护，破解儿童咳嗽与哮喘，中医专科医师的智慧疗法。我是嘉义基督教医院谢明颖医师。今天我们要谈谈儿童健康中常见的问题——咳嗽与哮喘。这些症状不仅让孩子们痛苦，也让家长们倍感烦恼。而中医在治疗儿童的这些问题上，有着独到且温和的疗法。中医认为，儿童的咳嗽与哮喘多由于体内的气虚加上外受风邪所引起，有时千言不愈，也多因外感后痰湿阻滞不化所致。在这边要说明的是，气虚其实就是我们平常说的免疫力不足，外受风邪就是病菌感染，痰湿阻滞则是一般感染后痰液尚未完全清除的情况。治疗这类症状，重点在于调整孩子的体质，平衡内在的阴阳，并且缓解急性症状。我们会根据每个孩子的具体情况，制定个人化的治疗方案，确保用最合适的方式帮助孩子恢复健康。中药在治疗儿童咳嗽与哮喘方面效果显著，我们会选择温和而不刺激的药材，调整孩子的脾肺功能，化痰止咳，并增强免疫力。除了中药，推拿疗法也是我们治疗儿童咳嗽与哮喘的重要手段。透过在孩子的背部和胸部进行特定的推拿手法，可以促进气血循环，缓解肺部的压力，从而减少咳嗽与哮喘的发作次数。这些疗法不仅无副作用，而且还能让孩子在治疗过程中感到放松和舒适。另外，我们也会给予家长一些日常调理的建议，通过合理的饮食、适当的运动和充足的休息，来进一步提高孩子的抗病能力。这样不仅可以有效减少咳嗽和哮喘的发作，还能促进孩子整体的健康状况。治疗儿童的咳嗽与哮喘，关键在于及时有效的调理。中医的疗法不仅着眼于缓解症状，更注重从根本上改善孩子的体质，让他们远离反复发作的困扰。如果您的孩子有这些问题，欢迎与嘉基中医部咨询，我们将为您提供专业温和的治疗方案。